不是，谁好人家还在这样扎猫耳发型啊？发量少，形状奇怪不说，背面漏发缝还不好看。快试试这个更适合中短发的不漏发缝扎法，一分钟搞定。圣诞新年出去玩就这么扎，先把头发半分，从头顶到耳朵划分出四整块头发，在中间这里扎起来，最后一圈记得留出个小揪，就像这样。剩下的呢，就绕在这个小揪上，再用小皮筋扎好。注意小揪就要这样立起来，不要塌塌的，上面的猫耳朵会更尖更好看。剩下的头发拿起来，从中间分成两份，上面这份呢往上捋，像这样横着包住这个小揪揪，看帽的形状就出来啦。然后呢，给它标记一下，首先别松开哈，拿个小皮筋给它扎好，这样它的形状就不容易乱，还更方便把夹子固定在头皮上。后面的发尾先不用管，右面也是一样的，然后从后面横着划分出两撮头发交叉，再和剩下的头发混合，这样发缝就被盖住了。之后呢，回到正面，剩下的头发编三股辫，再把纹理感一点一点的扯出来，拿到头顶用指甲固定。右面是一样的，还可以再戴上个发饰，扎完两个猫耳朵超级饱满可爱。从后面看呢，也没有发缝，像是圣诞新年穿 jk 制服啊，Lolita 都能这么扎，老婆们感。